泽连斯基提交法案，乌克兰将再延长战时状态，同时乌军还将研发制造远程导弹。泽连斯基释放重要信号，计划尽快结束俄乌战争，并且不排除与俄进行和谈。欧盟将向乌克兰提供15亿欧元援助，这笔资金来自俄冻结资产收益。鉴于盟友对爱国者导弹需求暴涨，美国希望日本可以扩大产能，交付更多的爱国者导弹。俄罗斯与伊朗将在里海海域进行联合军演，精彩资讯即将开始。根据媒体报道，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向乌克兰最高拉达提交一份法案，计划将战时状态再延长90天。当地时间7月23日，乌克兰最大拉达在经过投票之后正式批准该法案，将战时状态从8月12日延长到11月9日。这是自俄乌爆发之后，乌克兰最高拉达第12次延长战时状态，而上一次延长是在5月8日。当时乌克兰议员亚罗斯拉夫·热列茨尼亚克表示，最高拉达已在当天通过了第11次延长战时状态的法案。另外，在7月23日，泽连斯基还表示，乌克兰正在研发制造属于自己的远程导弹。在当天晚上的视频讲话中，泽连斯基表示，我们的导弹计划正在顺利进行，尽管这是一项具有挑战性的任务，但我们正在完成属于乌克兰的导弹，而不是依赖那些乌克兰的盟友。因为对于乌克兰来说，盟友们的援助至关重要，但乌克兰也需要自己考虑解决方案。根据报道，乌克兰的远程导弹计划并非从零开始，从苏联时期开始，乌克兰就是导弹生产中心。而从去年开始，乌克兰就已经在研发射程2000公里左右的远程巡航导弹了。由乌克兰南方设计局负责设计，代号为风筝，还曾在2018年防务展上向国际市场推销这款远程巡航导弹。不过，由于乌克兰军方缺乏资金，使得风筝巡航导弹并未得到乌克兰官方的大力支持，研发进度非常缓慢。按照南方设计局展示的设计图来看，风筝采用了亚音速巡航导弹的主流设计，采用了圆柱形弹体，弹体中部设有一对可折叠的大展旋柄平直弹翼。X 型尾翼，配备了一台小型涡扇发动机。外界猜测，风筝巡航导弹是在苏联 K-15导弹基础上发展而来的。显然，泽连斯基大力发展导弹，就是为了减少对援助的依赖。其实，在今年2月份，扎卢日内就曾表示，乌克兰必须适应军援减少的情况出现。这种减少可能与多种因素有关，比如全球局势骤变，又或者是国际社会的关注点发生转移。在这种情况下，乌克兰必须自主掌握命运。当时外界就认为，扎卢日内是希望乌克兰政府与军方可以更加重视自身的国防建设与军事实力提升，而不是更多的依赖外部援助。而对于乌克兰来说，适应西方军援减少的事实，意味着需要调整国防策略和军事战略，采取更加务实和自主的行动。这可能包括加强国内的军事工业基础，提升军事科技水平，加强国防力量建设，以确保国家的安全和稳定。除此之外，乌克兰还可以通过多种途径，在国际社会中寻求新的伙伴与合作。你们觉得呢？与此同时，泽连斯基释放出重要信号，希望可以尽快结束战争。根据媒体报道表示，泽连斯基在上周接受英国 BBC 采访时表示，希望可以在今年年底之前结束俄乌冲突的白热化阶段，并表示没有人希望俄乌冲突再持续10年或者更长的时间。另外，泽连斯基还表示，承认同俄罗斯代表进行和平谈判的可能性，包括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会谈。针对这番言论，波兰国际专家表示，泽连斯基之所以改变其言论，并非害怕俄罗斯，而是担心美国大选。如果美国前总统特朗普重返白宫之后，可能会改变美国无条件支持乌克兰的策略。而在7月19日，泽连斯基还与特朗普进行了电话联系，双方讨论了俄乌局势。这是自特朗普离开白宫之后与泽连斯基的首次谈话。显然，泽连斯基确实担心。出于这种担心，泽连斯基才会发出这样的表态，希望能在今年让这场战争结束。当地时间7月24日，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也表示，乌克兰国防部长库列巴有关乌克兰准备开始谈判的表态与俄罗斯的立场一致。另外，根据媒体报道，欧盟将向乌克兰再次提供援助。根据媒体报道，乌克兰总理史梅加尔在政府会议上表示，在7月份，乌克兰将获得一份资金援助，这笔资金来自俄罗斯被冻结资产的利息收入。在6月24日，多名欧盟外交官表示，欧盟决定将俄罗斯冻结资产产生的资金转向乌克兰援助自己。如今，这笔资金终于要来了。欧盟承诺将计划拨14亿欧元援助给乌克兰，这将是乌克兰首次获得该类资金援助。按照乌克兰计划，这15亿欧元的资金将用于乌克兰国防，包括采购防空系统、各类弹药等必要武器，
同时还将发展国防工业。针对此事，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表示，俄罗斯官方将做出回应。佩斯科夫认为，欧盟这种行为违反了国际法，俄罗斯可能将对欧盟相关决议者与执行者进行司法起诉。目前，俄罗斯共有约2100亿欧元的资金遭到欧盟冻结，其中绝大多数资金是通过欧洲清算银行持有的，大概是1900亿欧元。根据欧洲清算银行的声明表示，在今年上半年，该银行共产生了40亿欧元的利息收入，其中有34亿欧元与俄罗斯被冻结资产有关。在扣除相关税费后，剩余的部分资金将转交给乌克兰。虽然欧洲清算银行说会将相关资金转交给乌克兰方面，但按照欧盟的计划，首批款项将发放至德国、捷克和丹麦等，这些国家将采购相关产品用于向乌克兰提供援助。不管怎么说，欧盟确实出钱了，只是俄罗斯成了冤大头。自己的钱被欧盟拿去武装战场的对手，但自己又没有应对办法，最多也只能在国际上强烈反对一下，着实有点憋屈了。接下来是关于俄罗斯与伊朗的最新消息。根据媒体报道，俄罗斯与伊朗将举行联合演习。根据媒体报道，自7月22日开始，俄罗斯与伊朗将在里海海局举行联合海军演习，以便再次确认双方的战略伙伴关系。根据官方声明，该演习将动用数十艘舰艇与上千名军人，演习包括战术演习、救援任务以及反海盗行动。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海军的一艘军舰将参与该演习。有媒体表示，俄伊这种程度的联合军演并非首次进行，但是在当前国际局势下，还是显得引人关注。另外，演习时机与地点同样值得推敲。首先，黑海不仅是一个重要的能源资源储备地，同时还涉及周边5个沿岸国家的利益纠纷。不难想象，双方在黑海演习绝非仅仅为了简单的军事合作。首先，伊朗面对欧美国家的制裁，压力越来越大。在这种情况下，伊朗想方设法地增强军事实力，同时对外展示与大国结盟的实力。其次，俄罗斯也有自己的算盘。在俄乌冲突持续的情况下，俄罗斯也需要展示其实力，以便维护在中亚与中东地区的声誉。接下来是关于日本推进向美国交付爱国者导弹的最新消息。根据媒体报道，7月24日，日本外务大臣上川洋子在东京与美国驻日大使伊曼纽尔会面，双方交换了关于日本向美国提供武器装备的相关文件。根据该文件，日本政府将继续推进向美国交付爱国者防空导弹的进程。去年年底，日本修改了防卫装备转移3原则及其实施方针。此次政策修改的重点是允许日本将生产并组装的成本武器向给予日本生产许可国进行出口。而在此之前，日本仅能向授权国出口相关武器的零部件。在修改该原则之后，日本决定向美国出口由日本生产的爱国者3防空导弹，以此来弥补美国对爱国者导弹的需求。要知道，日本不仅仅是美制装备的忠实用户，自卫队装备的大部分美制装备都是在美国授权下，由三菱重工或川崎重工进行生产制造的。比如自卫队装备的 UH-60J 直升机、F-15J 战机等，都有日本企业的参与。鉴于日本同样装备了大量的爱国者防空系统，于是三菱重工与洛克希德公司展开合作。在洛克希德公司的授权下，三菱重工可以实现每年生产30枚爱国者3防空导弹。美国之所以想要在日本生产爱国者导弹，其实还是因为乌克兰。目前乌克兰正在遭受俄罗斯的导弹袭击，使得乌军在防空导弹方面的需求非常大。面对这种情况，美国与其他盟友正在想办法向乌克兰提供更多的爱国者导弹。为此，美国还暂缓向其他国家或地区交付爱国者系列导弹，从而加快对乌援助速度。这主要是因为美国没有足够的产能。在这种情况下，日本成了一个不错的选择。于是美国希望得到日本的协助，能够将日本生产的爱国者3导弹的生产数量每年翻倍，使得爱国者3导弹的全球产量从每年500枚增加到每年750枚以上。不过这件事情注定不会顺利，因为波音会阻碍产能提升。在爱国者3导弹的生产过程中，也需要一款来自波音公司的关键零部件，也就是爱国者3导弹的导引头。然而根据媒体报道，有消息人士表示，波音无法提供足够的导引头，这就意味着在没有解决导引头的产能前，日本三菱重工是无法提升爱国者3导弹产能的。而根据消息人士的说法，波音想要实现导引头增产，至少需要等到2027年。由于供应短缺，三菱重工可能也需要几年时间才能实现爱国者3导弹的增产。接下来是关于欧洲6代机的最新消息。根据媒体报道，法国、德国以及西班牙等欧洲下一代武器系统未来战斗航空系统的合作伙伴近期纷纷对外表示，在早期因为内部分歧导致项目拖延之后，终于恢复项目发展了。
在2021年，法国、德国以及西班牙发布了一份联合声明中显示，三国已经签署了关于 FCAS 的第3个政府间协议，确定了2021年至2027年期间的项目安排，预计将在2027年进行新一代战斗机与远程运载无人机的技术验证机首飞工作。在2022年1月，赛峰集团、德国 MTU 以及西班牙的 ITP Aero 公司联合投资，成立了欧洲军用发动机团队公司，来进行 FCAS 的发动机研发工作。同年，3个国家又投入了38.5亿欧元，启动了 FCAS 项目的1B7合同。在这一阶段的目标是为了确定未来在飞行验证中进行测试的技术，并敲定战机基本形状、形态与尺寸，以及与其配合作战的远程无人机平台的比例与类型。根据项目计划，第2阶段将于2025年年中开始，届时投入的资金将增加到45亿欧元。在该阶段主要进行地面试验与飞行演示。不过，从1B 阶段向第2阶段过渡，还需要有赖于许多条件的支持。从目前已经公开的消息来看，欧洲下一代武器系统未来战斗航空系统的具体分工大致如下：法国达索公司负责新一代战机演示机的开发，同时还需要负责模拟飞行实验室的建设与运用工作。欧洲军用发动机团队负责基于赛峰 M88 发动机研发新型发动机。德国空客公司将负责远程无人机与一次性无人系统的开发工作，并管理作战云网络的研发。英德拉公司负责传感器的研发。至于西班牙空客公司，则是负责隐身技术的开发。比利时也将作为观察员为该项目提供资金。除了以上这些国家以外，此前沙特皇家空军未来能力委员会主席哈迈德·阿拉姆里还曾表示，沙特希望能成为项目的正式合作伙伴，目前正在进行协商。至于项目的后续计划，火力军也将全程关注。自由时报7月21日报道，美太空军早期公开的一款名为远程模块化终端的新型地面干扰系统已经进入正式部署工作。RMT 采用了典型的卡塞格伦天线，长度约3米，拥有配套的指挥控制系统和供电设备。与常规干扰器相比， RMT 更加先进，它增加了一种名为反通信系统的大型干扰器，以及一种名为梅多兰兹的中型干扰武器，能够用提供扩散、远程控制和相对可重新定位的功能。而且它具备体积小、成本低等优点，比较容易完成大规模部署并远程操作，从而提高干扰系统整体上的容量、适应性和弹性。根据美太空军的声明，这批 RMT 共计24个，且已于今年4月在美国境内完成了初步测试，前11个将会在几个月内部署完毕，剩下的将会在年底前完成部署。此外，美太空军称其并非是为了保卫美国卫星免受俄罗斯干扰，而是为了具备反击能够发动攻击的敌方卫星通信的能力。据战区报道，美海军航空系统司令部于7月19日对外宣称，将斥巨资为 F-35 采购新型诱饵主动发射器，进一步增强其电子战能力，借此来强化现有的防空力量。尽管 Naval Air 并未公布具体采购型号，但是外界普遍认为英国莱昂纳多公司研发的新型亮云诱饵弹中标率极高，因为目前 F-35 已经与亮云诱饵弹进行了测试整合工作，且在做部署准备。亮云诱饵弹拥有着汽水罐的外形，内建先进的数字射频内存干扰器，可以模拟 F-35 的雷达讯号，诱骗敌方导弹攻击。同时，其还可以与标准干扰弹和热焰弹共享发射装置，能够轻松整合到 F-35 现有的 ANALE-47 发射系统中，大幅提升其作战能力。除了亮云诱饵弹外， F-35 还配备了 ANALE-70 拖曳式诱饵和 AN/ASQ-239 电子战系统等先进反制装备，彼此之间可构成多层次防御网，能够有效降低敌方雷达和导弹锁定的风险。此外， F-35 的 Block 4升级计划也将进一步强化其电子战能力，该计划预计将在2030年代陆续完成部署。据中时新闻网7月22日报道，由英国、日本、意大利共同研制的6代战机 GCAP， 其最新设计亮相于范保罗航展。和之前的兰姆达翼明显不同，它如今采用了精简的段式三角翼。
兰姆达 E 主要针对的是隐身性能，与传统体型机翼相比，它的后缘呈内凹锯齿状，使机翼前后缘更加容易与机身其他边缘对齐，同时增加了展弦比，并提高了空气动力学效率。不过，兰姆达 E 也有缺点，后缘锯齿降低了结构效率，同时增加了机翼重量，导致在机动性方面远不如三角翼。三角翼翼面大，结构强度高，机翼重量轻，最关键的是它的舵面平衡能力非常强，在提速过程中可以保持机身整体的稳定性，这对于先进战机尤为重要。美国之前的6代机也曾考虑过使用三角翼。按照计划 ，GCAP 将会于2025年进入正式研发阶段，包括研制其必要的辅助设备、先进精确制导武器和作战云网络。到2027年进行飞行演示，并在2035年投入使用，届时其会成为世界上互操性、适应性以及联网能力最强的现役战斗机之一。它搭配的智能武器系统、交互式驾驶舱、集成传感器以及下一代雷达系统，能够提供比现在战斗机高出数倍的数据，从而实现战斗机的跨越式发展。此外，在研发成本方面，由于 GCAP 采用的技术大多都来源于英国和日本，于是英日双方各出资 40%， 而意大利则是要先出力，预计项目能够实现量产后才能分一杯羹，于是仅出资 20%。 据英日意大三方估计，从研发到实现量产， GCAP 项目将花费数百亿美元。不过，有许多专家对此提出了质疑。英日意虽然拥有5代机作战部队，但是其本身并不具备开发成熟5代机的能力，又何谈跨级研究6代机呢？此外，就连美国都已经对6代机 NGAD 项目进行大砍，恐怕英日意6代机 GCAP 的计划也不会太顺利。据中时新闻网7月23日报道，美军正在与印太国家进行协调，以期望能够在该区域内设立后勤维修设施，建立维保框架，为美军及盟邦武器装备提供维修保养工作。美军表示，建立全球维保框架是美军重要战略优先事项之一。一旦未来美军有维保需求，无需送回美国本土，就能够实现就地维修升级，并迅速重返战备岗位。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资讯的全部内容了。在俄乌战场当前局势下，尤其是可能出现援助减少的情况发生，泽连斯基又该怎么应对呢？与此同时，面对欧盟利用自己被冻结资金产生的利息，不断的强化乌克兰国防力量，普京又该做出怎样的反应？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讨论一下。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